废弃物处理厂，映入眼帘是一堆堆如山的泡棉，而它们堪称环境中的沉默杀手。泡棉的部分啊，环保署没有公告它是硬回收废弃物。那目前的做法是，它只能进焚化厂做热能回收，没有再利用管道，唯一命运是被当成一般垃圾焚烧或掩埋，造成地球负担。从空中俯瞰，偌大的厂区泡棉就占去三分之一。像这样的污染源，我们几乎天天制造，却毫不自觉，因为主要来源之一是你我家中淘汰的旧床垫。拆下来就有两个部分，一个是铁的部分，一个是破布跟其他复合材质的东西。由于民众使用习惯改变，床垫废弃量逐年攀升。以北市这间处理厂来看，收售量近五年来持续增加，111年来到9.4万件，其中有3000多吨肺部泡棉送往焚化炉。若以全国县市估算，光是床垫一年就得多烧1.5万吨泡棉垃圾，而且惊人泡棉山不止这里看得到。镜头来到全台最大废车回收处理厂，一辆辆废车经过破碎分选，有将近90%可以回收再利用，唯独座椅中的泡棉让处理业者至今相当头痛。那为了人类更舒适的生活，所以可能有些不管是床垫或是椅子桌子，它都可能采用复合材质。泡棉其实是一种塑胶的粒子发泡过的材料，那所以基本上呢，它是一种塑胶材料。根据北科大教授统计，床垫、汽机车坐垫加上其他大型家具，泡棉年废弃量约落在5到6万吨，比起塑胶袋15万吨不算多，但问题却更加棘手。因为不同于 PE、PVC、PP 等热塑性塑胶，加热后会融化，可以反复加工成型。像这样的 PU 泡棉属于热固性塑胶，加热不会软化，国内还没有广泛可用的再利用技术。而全球 PU 制品目前也只有不到30%可以资源化，占总废弃物的30%。废弃量多，却偏偏无所不在。实际走一趟家具卖场，各式沙发、办公座椅成分标示中都少不了 PU 材质。它具有的弹性、韧性、吸震、重量轻，包括它容易切割等等，这些都是它材质优势的特性。不止家具，还有水果礼盒中常见的包材、洗车用的海绵，通通都是 PU 泡棉。但这些往往用一次就丢，即便没有破损，也不会重复使用，日积月累就造成无数资源浪费。跟着信义区清洁队来到清运现场，眼前这堆都是民众不要的生活废弃物，但我们发现其中就有许多沙发、床垫并没有明显损坏，却得面临淘汰命运。废床垫的淘汰率是算蛮高的，如果以占比的话，到达25%到30%。民众他对于有一些废弃物，他后端去化管道不顺畅的严重性不够认识，当我们环保意识越来越重的时候，其实它有其他的替代方案。其实国内不是没有替代方案，经济部2021年推出专科计划，开发 PU 再利用技术，但因成本、技术门槛高，业者投入意愿低。环保团体认为，环境部应负起主管机关责任，将泡棉纳为应回收项目，要求产源缴纳处理费，再透过前端技术辅导、后端补贴，建立起回收机制。否则，没有政策强制力，市场只会变形形式。